当地时间8月10号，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进行了自民党高层内部人事调整，并对内阁进行改组。改组后，内阁成员共计19人，其中5人留任，9人为首次入阁。11号，北京外国语大学太平洋研究中心副秘书长研究员关兆宇表示，此次改组内阁具有迅速与求稳的特点。这次改组最直接的一个特点就是迅速组阁。安倍遇刺之后，岸田想把上一任内阁当中与这个统一教会有关联的这些大臣清理出去，布局更多自己想安排的人马。这一次组阁非常着急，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岸田现在在国内面临巨大的压力，支持率啊开始在往下走了。第三个特点，这一次整个内阁成员当中有一个倾向求稳，让更多有经验的这种专业的官僚进入到内阁当中。此次内阁改组，据前首相安倍晋三遭枪杀仅过去一个月，岸田是否会借此来削弱安倍派的影响力，是人们关注的焦点之一。岸田改组，他实际上一个很直接的目的就是希望削弱安倍的影响力。那安倍派这一次改选之后，只留下了4位成员，虽然说从派系力量来看的话，和岸田派是一样的，都有4位大臣在里面，但整体上已经处于比较弱势的一个地位。关兆宇认为，未来岸田有可能通过党内的一些改革和政策调整，进一步削弱安倍的影响。而此次改组内阁后的施政目标，短期内将集中在稳定政局、控制疫情、改善经济等方面。政治上如何在安倍去世之后，把自民党这个执政基本盘给稳定住，不出现因为派系分裂啊、内部派系重组啊带来的这种政治动荡。第二个就是经济问题，一个新内阁能不能在这个经济上逆转一些不利的这种颓势。另外一个就是疫情问题，如果这样持续新增病例很多，没有一个持续性改善的话，会投射到民众对岸田政府的不信任上，甚至有可能会冲击到岸田执政的稳定性。值得注意的是，七月底曾窜访台湾的邦田敬一被任命为防卫大臣，安倍亲信高市早苗被任命为经济安保大臣。有分析人士指出，这可能意味着日本政府将在防务、经济安保方面采取更强硬的对华政策。对此，关兆宇也给出自己的看法。我认为一个最大的一个考虑就是，他实际上也是在给自己的对华关系、对华政策留一定空间，具体举措可以让强硬人物试探中国的反应。那岸田作为首相，那实际上他还是有空间把中日关系往回拉的。如果仅从人事的这种任命来看的话，就这几个强硬的人物代表着岸田政府有一个详细的对华遏制战略，我觉得还是为时尚早。